晚上10点半天还在亮着，我们家就靠着这个风扇吊命了。这几天热成不行不行的，没办法搬到大厅来睡觉。好怀念在中国享受空调的日子，在这法国，每个人叫苦连天的。这家伙几天没睡好觉了，现在。那手机压在背上你都没感觉，实在受不了了。一天要拖好几次，让这地板降温一下。看一下我们下面的菜都刚死掉了。哎呀，外面忙完回家做卫生。